到广州的第二天，早早的就起床出门了。早上8点过的广州真的好热呀，迎面而过的都是行色匆匆的上班族，准备坐地铁去吃一个广东早茶。买了地鐵票，走到这个門口的時候尷尬了，不會用那個卡，不知道怎麼進入。這是2位掃碼的，快這兒掃的嘛。後來還是詢問工作人員才知道，原來就要掃一下就可以了，出站的時候再把這個幣投進去。哎，真的像傻子一樣。我兒子也被這種自動上下扶梯收拾得服服帖帖，以前從來不會讓我們牽手，但在這兒每次上這個上下扶梯的時候都會牽着我們的手，因為他自己不敢上。他對周圍的一切也充滿了好奇。經過了2站路，終於到了，不過離那家廣東早茶店還要走15分鐘。走在這種小街小巷裡，真的有種說不出的快樂，到處都是吃的。這家早茶店是我搜的，本地人愛來的。上次吃廣東早茶還是在多倫多的唐人街。我真的很喜歡吃廣東早茶，就是東西很少，每樣都可以嘗一點。雖然這些不是辣的，但也很合我的口味。再來一杯菊花茶，消熱解膩。喝完早茶我們又去打卡了瑞幸咖啡，味道和價格都十分的美麗。好的不僅是味道，這個包裝我也非常喜歡。可能飛機坐得太久了，所以還是挺累的，所以回到酒店就睡到了晚上。接下來就是準備去小蠻腰看一看，真的很久沒有看這種夜景了。25分鐘之後終於到小蠻腰了，遊客打卡照來一張。上一次來還是2018年，那次小孩才2歲，當時還坐了船夜遊珠江。廣州的夜景真的也好美呀，只不過這幾天的廣州真的太熱了，我小孩因為長途飛行又困又累，再加上這兒熱一直哭，因為他人不太舒服嘛，直到給他買了一個廣州塔的紀念品，情緒終於得到了緩解，拍下了這些照片放在了臉書。因為我的那幾位美國朋友也知道我回國了，第二天在高鐵站吃到了我心心念念的肯德基。好了，這次我們真的要回家了，這也是我老公第一次坐高鐵。下個視頻我們成都見。